观众朋友，早早欢迎收看11月7日公视台记台早起新闻，我是郭碧君。抗热风台已经减弱，即马是轻度风台。今仔日早时，台湾本岛就会脱离暴风圈，也那各地落雨的状况也会转好。咱来听气象署针对风台上新的说明。气象署持续针对今年第21号台风康瑞发布海上、陆上台风警报。不过，目前康瑞台风它的暴风范围已经逐渐脱离台湾本岛，但目前马祖它还在它的警戒范围之内。而在我们的北部海面，也还是目前这一报的警戒范围。我们从云图上面可以看到，台风目前的中心位置位在马祖的东北方，大约110公里的海面上，它的移动速度较为快速，未来预估会往东北转北北东的方向移动，也因此呢，目前呢，它的强度上面呢是一个轻度台风，暴风范围是180公里。台湾的本岛已经脱离它的暴风圈，马祖以及北部海面还是在警戒范围之内，还是要提醒这些地区的朋友要严加戒备。那至于呢，在我们降雨的趋势上面呢，我们从整个色调强化的云图上面可以看到，其实台风的南侧还是有一些西南风的影响。那台风在比较往东北方向移动之后呢，马祖的这一带还是有一些间歇的降雨，以及我们在西半部的这一带，从清晨到目前为止，也有曾经出现比较强的降雨。我们从目前的雨量观测图上可以看到，主要比较大的雨势呢，都是分布在中南部的这一带，尤其在南部的山区，还有我们台中这一带近山区，以及彰化到苗栗的这一带。豪雨特报呢，其实随着降雨逐渐的减缓，比较需要注意的地方呢，目前是比较缩减到偏向在西半部这边的山区，在苗栗、台中、还有南投以及嘉义、高雄的山区，目前还是豪雨的情形。而至于在其他苗栗以南的平地，还有在花莲的地区以及屏东的山区，还有马祖，则是要留意大雨的情形。那在今天的晚间到明天的白天呢，大致上面整体的降雨都比较减缓了，而明天大致上是一个比较偏向东北风的天气形态，所以也可以看到大致上都是以比较偏向迎风面这一带有一些降雨，中南部则是以多云到晴的天气为主。伫咧头拄到早时的8点半，气象署已经针对台湾本岛的陆上风台警报解除。不过马祖地区因为咧陆上风台警报的警戒范围，今仔日是停班停课。其他21个县市正常上班上课，只有部分的行政区是停班停课的状况。今仔日全面停班停课的县市只有马祖，但是受抗瑞风台的影响，新北、桃园、新竹县、苗栗、台中、南投、嘉义县、高雄、屏东、宜兰、花莲、甲台东等等11个县市，都有部分的行政区是停班停课，也是停课无停班。通到行政院人事行政总署的网站来看详细状况。继续来关心天气，今仔日继续受风台甲外围环流的影响。不过日时各地风雨会明显转和，但是西半部也有阵雨。北部地区甲中南部的山区可能有局部大雨。咱来看分图。今日气象署针对全台15个县市发布大水雨特报，高雄山区也有局部大水雨，甚至是超大水雨。苗栗、台中、南投、嘉义、屏东的山区也有局部大雨、大水雨。也那苗栗以南、花莲、澎湖、马祖、甲宜兰、台东的山区可能有局部大雨。也那拜六礼拜虽然讲风台有较远，不过因为东北季风的关系，这方面的北部、东半部也是有雨水。其他地区是热云到好天的状况，南部地区、中部山区要注意过头的阵雨。虽然讲脱离风台，但是今仔日出门要注意倒去的路树，也有看板等等。山区也要注意土石流等等状况。台北市今仔日正常上班上课，但是部分地区有出现灾情，民众就要注意。到昨暗7点为止，市政府是接到1273件的灾情通报，主要拢是路树倒去，也是建筑受损。因那伫内湖区有一个骑奥托摆的人是互倒去的电火条焊着，送病院是不治身亡。拜是暗时8点左右，台北市内湖区文德路22巷，透风甲一张树仔规个挽起来，树仔倒去破着电线，所以焊着一个拄好经过65年厝姓罗骑奥托摆的人。文德路22巷瑞湖公园旁有路树倒塌，波及了电线杆、
及一名路过的男性骑士，经119人员到场，将男子送往内湖3总救治。经过119的人员去现场抢救，赶紧将这个患者送去3总内湖院区急救。在暗时8点50分，病院宣布患者不幸死亡。在西藏路一间超商，我车路这边规片的玻璃，因为未堪你风台风安的线，规地抓放落来。了后，员工随提磅爆炸的，想要阻挡风雨扫入来。台北市民生社区延寿路402巷沙龙内底，有一间公寓楼顶尾的铁片，因为去予风扇落来落伫街仔路，造成迄条巷仔无法度通行，而且嘛去撼到停伫边仔的轿车，加在无人受伤。也若文湖线伫和平东路的这段，嘛有真大片厝顶的铁片落落来几道，破伫护栏顶悬。我们会赶在4点左右，因为我们4点左右就会复电，就这样准备营业。台北市堤顶大道信义区往内湖区的宽档10道顶悬，出现那像是大楼的杂货坪落落来物件，甲2个车道拢直接挡掉咧。历史现场是大塔车。伫车路顶悬真侪断去的树蛙，工作人员是透明要甲刷互走。今仔日台北市恢复上班上课，民众嘛烦恼感是会影响交通。浴缸也看了一下，感觉路树倒了非常多，这明天交通上可能会是一个很大的问题。台北市府表示，国局处专列派人员甲机构进行灾后的复原，也有整理启用。市警局嘛派警察确保今仔日上班上课的时段，重要的车路交通会顺。记者综合报道。宜兰的风雨也地处在前，伫咧台二线滨海公路，拖下一栋徛街后壁的山坡发生土石流，路公摩仔水果灌入去徛街内底。也若伫咧山区的南澳北溪，因为大水河地势，路公摩仔水冲出来，400多人是紧急撤离。大量的土石为山架拼落来，边仔都是真家厝。居民听到真大声的声音，赶紧出来看，有的窗仔门还阁用安尼破去，水泉流入去徛街内底，加在无人伤亡。火车经过隆隆隆的声音，然后我们就觉得不对劲，赶快出来看，哇，整个都下来了。邀请各相关单位来做这一些算是颠簸管理的会勘，然后解决这个问题，不要让它长期存在这种会随时土石流的问题啊。宜兰头城滨海公路发生水崩山，土石冲入去人家厝，已经不是头一届。这个灾情若要恢复，伊阁要1礼拜的时间。地方嘛希望边坡的问题会当赶紧解决。也若当地石城火车头，目前因为淹水暂时无法度出入。北溪的水涨起来了。南澳北溪因为山区落大水，河规个涨起来，真侪路高仔梅泉安尼拼落来。空侪风台嘛为宜兰的山区带来大水河，苏澳、南澳、甲大东乡，拢总有400多人已经先撤离。有可能会发展做水崩山的溪流，黄色警戒有62条，红色警戒有10条。宜山溪州的大排水沟水位已经满了，别若落大水后，才一定会淹水。部分的车路因为安尼嘛会封起来，现场拢总有8台抽水机伫遐待命，希望当降低对住户的影响。即个空侪风台伫宜兰是透风落雨，已经造成不少灾情。记者综合报道。伫花莲的凤林乡，一个买80岁的负责人，因为去楼尾顶检查厝顶刷条咧内底无法度离开，加在有警消人员来协助。也若伫宜兰的三星乡，因为透风落雨有淹水的灾情，消防人员是用手灵摆啊协助11个民众来撤离。救援人员出动手灵艇，把掉伫遐的民众救出来。空侪风台内是透风落雨，宜兰三星青州2路淹水真严重，水淹甲骹肚真正悬，规个看起若像规片湖。现场是风头雨嘛头，看了互感觉真惊。几啊大民家厝嘛发生淹水的灾情，经消接到通报了后，赶紧派卡手，拢总撤离21个人，包括3个80几岁济岁人，甲3个细汉囡仔。这个巴桑总算会当为楼顶买落来，而且一直甲遮来甲伊斗相共警察说多谢，因为空侪风台来，住伫花莲凤林乡一个80几岁姓郑的欧巴桑，因为厝内漏水，转去楼尾顶看，结果铁门去互风扇一个转卡掉咧。伊调伫楼尾顶要2点钟，因人驶伫厝内有发现无啥对动，不过行动阁无方便，所以报案请警方斗相共。年近8旬中姓妇人因康瑞台风来袭，自家中漏水。前往顶楼查看时，无料风雨够大，顶楼铁门被强风吹上，反遭反手无碍。副所长饶君生及相关员警迅速赶赴现场，并与消防人员共同努力，以强制力破坏门框，协助妇人脱困。雨势就无休困，溪水嘛变甲真错流，
花莲秀林乡的三站溪，因为风台雨，溪水规个涨起来，水淹来到车路，桥脚的溪水是真错流。花莲大桥拜四下晡已经先封起来，不过到尾仔嘛，沿了迄边的水位也是真悬，暗时也是持续封起来，无法度通行。记者综合报道。控制风台的暴风圈半径是自30年以来上快。台东的沿海透大风落大雨，也地属富冈渔港的大影加到过路站楼遐尼悬。来到台东富冈渔港，控制风台带来超过10级的强风，岸边的海影嘛本来站楼悬，已经超过暴风。即马记者所徛的位置是伫台东的富冈渔港，会知影会当感受到这个风甲雨拢非常大，上大的阵风会当来到12到13级。看到这镜头边仔的这乌多摆呢，正因为风伤大，拢吹到东倒西歪。镜头搁向这个海边来看咧，这港口内底啊，海水规个拢涨起来。另外咧，这影嘛非常大，拢会冚过这暴风。控制风台的中心已经对台东登陆，沿海的风雨已经变甲愈来愈强，有的大影甚至超过10公尺悬。记者徛伫咧渔港内底采访，一阵一阵的强风，甚甲人拢徛袂知。也若渔港内底停满大大细细渔船，大只拢用绳仔绑条条。沿台11线往北边行，海边啊空旷，透大风落大雨，能见度变真歹。路边的树仔嘛动动海。来到起好一直拢无启用的美丽湾度假村，嘛明显感受到风雨变较强。上大的阵风有13级，威力真惊人。记者所徛位置是美丽湾的度假村，咱看到对着这风台越来越接近，这暴风雨规个已经是大理这在沿海，这个风势已经非常大，连车拢无啥会调。路里拢无看人，无看车，民众拢乖乖住厝，讲强风透规暝，互人唔敢出门。哇，好强哦，这个蛮强的呢。有时候好像都没有看到路呢。都看不到路哦。看起来都蛮大哦。应该也是不敢出门啦，不敢。因应强烈风台控制，台11线路边的加油站前一暝就已经关起来，佮特别有封锁线，无爱互人车入去。所有的机台设备嘛拢包起来，就是希望会当平安度过这届风台考验。记者林静伟、陈宏基 SNG 小组伫台东的报道。来做伙来看今仔日的报纸。头去显示，中国时报即摆狂热风台，获涨台湾股市休市。因若回顾顶摆的3度2风台，一摆就休初2、初32天。这是台湾股市头一摆10月拄着2个风台减3个交易日。证券商政府的证交税是损失真济，目前计算计共是减赚80多亿。再来是自由时报，法务部预告修正刑法的对太罪，甲有性妇女提囡仔处罚为3000提悬到8万。若是有意图盈利犯罪的，罚金为15000提悬到50万。那致使有性妇女死亡是200万，重伤也提悬到100万。落尾是联合报，伫咧国内失联移工的人数是逐年增加。伫咧2021年的时，才51000多人左右，到今年8月就已经有88000多人。有人因为安尼是烦恼治安，但是按照目前行政收容的制度规定，19天以内无法度遣返，就要由法官来裁定收容。因为丰台通机场昨取消241个航班，是今年以来上济。有航班要是伫风雨当中，甲旅客再度转来台湾，过程看起来是真无稳定，真危险。10月31日晚嘛，当咧透风落雨，一只飞轮机向桃园机场的方向豆豆要降落，不过因为受到透风的影响，飞轮机差不多是起安尼降落，海来海去看落哪像要降落啊！不过飞轮机向搁扭悬，重新起飞。这个看到真惊的画面，是仙武航空一只为日本 Okinawa 要飞转来台湾的 JX871班机，在透风的影响之下，差一点嘛都无法度成功降落。是很可怕，就差点就是整个就不行啊！第一次还蛮惊险，第二次就还 OK。对，没有看到机上的其他的小朋友有人吐，然后有人在哭这样。回台湾真好，心里就是默默念说希望可以顺利。先去讲，迄当阵风有影是真透，飞轮机一直海来海去，佮有听到囡仔咧哭的声。暗时6点03分，安全降落伫桃园机场了后，先务嘛随做初步检查。第一次那个轮子，感觉好像降落这样咚一声的时候，我们大家就很开心，大家都在拍手。
对，但因为他又飞上去了，要绕10几分钟，第二次下来，大家一开始就都不太敢动，确定真的已经降落之后，大家又很开心，因为真的绕蛮久的。对啊，比预计时间这样又多了1个多小时。民航局表示，有关商务航空 JX871的航班，那像因为风台天气无稳定，伫降落的时阵，飞行机吸到涂骹的力头超过一定的程度，也就是造成动落地。民航局已经要求飞行机停飞做相关的检查，嘛通知派任务予这个驾驶员，随来会按程序来调查。受到空侪风台的影响，桃园机场31取消241个飞行机的机抓，是今年过一天取消上侪航班的记录。主要取消东北亚、东南亚，还有中国甲港澳的航线。记者综合报道。11月初5，美国就要进行总统的大选，2个候选人伫关键摇摆州的支持度也是加真悬。川普甲贺锦丽一直在造势，选举人员也为着各种错误消息、谣言、威胁甲暴力事件，咧做预防的准备。费城底特律甲亚特兰大是川普向调查指控2020大选开票有8段的目标，虽然相关诉讼全部败诉，即摆选前依然鼓吹支持者去这3个都市捍卫选票。面对阴谋论甲谣言假信息满天飞，甲可能呈现的暴力主角，底特律这个开票中心更新监视摄影机，甲装炸弹甲防弹玻璃，也加强选务人员演练，防止受威胁的时阵应安全撤退。He's the type of person that thinks that he can easily intimidate Detroiters because we're a predominantly black city. But we're not intimidated by him. 费城亚特兰大顶一届开票因前造成政治的都市，也加强对选票保护，增加拆开假选票甲扫描算票机器，加紧效率，全力安打怀疑论者。选前关键时刻，贺锦丽连挂北卡罗来纳、宾州甲威斯康辛3大关键摇摆州股票，批评川普个性不稳定，甘愿扣分报仇，追求无限的权利。If he is elected on day one, Donald Trump will walk into that office with an enemies list. When I am elected, I will walk in with a to-do list. 川普支持者进前口误讲波多黎各是本州岛，引起真大风波。是咪到拜登总统反驳时阵也口误，讲川普白相这是本事。虽然白宫马上解释，唔是指所有支持者，也是由川普扣着穿，以清清洁队员的假，这本事者就地发挥。250 million people are not garbage. I can tell you who the real garbage is, but we won't say that. 美国老牌媒体《华盛顿邮报》原本拍算表态支持贺锦丽，伊说因为头家贝佐斯感谢，宣布了后拢未阁背书，是咪到引起读者强烈反弹，取消订的人数已经有25万人，差不多占原本订货10%。公司新闻是会中朋友。多去对于摕到世界大赛冠军了后，洛杉矶的街头就出现球迷庆祝，但是也有发生乱象，亲像就有人放火烧公车，也是偷摕点头的物件，还有人甲警察攻击，有10多个人互人抓起来。洛杉矶的球迷是太欢喜啊！见证道奇伫东华拍赢纽约洋基了后，去街路庆祝，有人放烟火，有人跳起动车。街路真侪球迷组织，有人举道奇的旗仔，还有汽车害车尾，要造成大塞车。有球迷甲公车放火，走入去点头放烟火。洛杉矶市中心有人摕物件甲警察牵，还佫发生有人为运动用品店走出来，甲有主口的商品等落去路边的车底。嘛因为万圣节甲所来总统大选，加上进前捌发生 NBA 湖人甲道奇摕到总冠军的时阵，嘛捌发生过这种场面，所以警方即届是真猛切，迄暗有10多人互逮捕。不过警方讲，这拢是部分的个案，大多数的庆祝拢是欢喜甲和平，这是道奇的胜利之夜。所来洛城会有正式的庆祝活动。I will be shipping a Dodger jersey to my colleague in New York, Mayor Adams, because he has lost the bet. A parade in downtown Los Angeles and a ticketed event at Dodger Stadium. I again want to urge Angelenos to celebrate responsibly. Violence of any kind will not be tolerated. 道奇庆祝的活动伫11月初1拜五举行。不过，球员坐巴士伫市区坐45分钟。洛城已经呼吁一寡企业，即天尽量改做时点伫厝内做工课，若要出国通勤，尽量坐大众运输。公司新闻黄文玲编译。
今仔日国际上还有啥物大代志？咱做伙来看世界。一场异常强烈的地中海风暴，2月开始的大水河，有民众互大水抢走，徛家也受破坏。其中以西班牙东部的瓦伦西亚自治区灾情是上严重，目前统计至少有158个人死亡，救援人员也在找生还者。当地政府讲，紧急的状况也未结束，呼吁民众爱踮厝内。自罗西亚乌克兰战争开始，罗西亚加深甲伊朗北韩的关系。罗西亚外交部长拉夫罗夫今仔日讲，当咧参伊朗计划签署一项全面战略伙伴关系条约，深化两国之间的合作关系。菲律宾南部有穆斯林的武装组织，两个派系昨发生冲突，有11个人死亡，5个人受伤，有30户家庭是离开家园。外交部领事局为今年5月就对密甘纳乌岛发布甘色警示，建议各市避免非必要的旅行。咱老布社往合欢山的第14架线0.1公里的所在，有一台货车互倒落来的树仔陷着，查甫乘客救病院也是无救回来。台中的和平台北线林37变道，也有公务单的前尾车，互石头夹着，加在是无人受伤。小货车互树仔陷着，车头已经歪曲刺穿，消防人员接到报案了后，赶紧去救人。31中道部社通向合欢山的第14架线，一台小货车经过时阵，互强风吹倒的路树陷着，消防人员将车内2人救出来，驾驶轻伤，女乘客失去生命现象，送医急救当中。另外，伫台北线林37中环变道，31早起有石头连落来。讲到公务段前货车好佳在无人受伤，另外台北线96公里的所在，碧绿溪冰棒坑也有大量土石摔落来。那现场不停的降雨土石流不停的掉下，甚至有一颗巨石掉在隧道口，暂无法清除。伫南投合欢山也是一直靠大风，当地气象站表示，31早起8点开始，合欢山顶的测站都测到17级强阵风，一直到下晡1点拢是17级，是自2008年测站建立以来上强纪录。合欢山顶气象站测得每秒58.2公尺的惊人阵风，也打破在2021年圆规台风15级强阵风的记录。合欢山目前风雨交加，针对设施是否有灾损，需等到台风过后前往现场才知道详细的情况。台中海线出现瞬间11级的强阵风，伫清水区甲沙鹿区为31早起5点开始，有3个号志后强风吹转去。随即通报线上巡逻警力前往协助处理，并通报工程单位前往排除。强风也互台中清水、和平甲大安这地区、彰化福兴、保险甲丰原这地区拢陆续有停电状况，台电人员在全力抢修当中。记者综合报道。伫花莲的秀林乡有民众翕到那像是咖喱啊风的影片，气象师讲，这是因为风台的强对流分系内底，常常有较细型的咖喱啊型气流，才产生这款的天气状况。然后形状气旋为海边向落吹，还有强风大水雨，沿途将插入去物件扣起来。看到民众翕这景象，上网络分享，有花莲民众讲，原来看到电火跳转去，可能是因为咖喱风经过。花莲气象站表示，经过确认，应该是风台咖喱雨带来小寸树咖喱层，才出现咖喱风。预报中心依据观测资料判断大致可以看出有旋转的现象。这个龙卷风看起来就像比较是小尺度的涡旋。强风靠过新城公路村，沿路枪灰倒去，厝顶陷落，都连停在路边的连接车拢被强风吹变过。在公路博物馆后边产业道路，路树用要转到电火条也规排歪去。从那边过来的，从那边吹过来。全部都关掉。有看过这么强的风过吗？没有。哎呀，都破掉车子，玻璃。一对捷克籍红帽伫风台进前去泰鲁阁国家公园爬山17年，台湾厝调过爬山报告，佮透过画彩电规锁定位置找人，伫31下晡透过电话联络到，确认2人伫山区就地避难，安全无问题。毋过目前山区雨势大了，通讯佮断去。
他们现在是就地避难，全身湿透，在帐篷里躲雨，所以大概花销也会视这个天气状况的许可，就会前往救援。若代替中条段，阁发生土石流，真济土水为山区泄落来，阁坎伫铁基路好佳在东部干线已经全线有经常停载，暗过有部分民众唔知影，甲站务人员发生冲突。叫我明天确定没有开喽，叫我再来补。劳民伤财嘛，做事情不是这样做。那我们监控的情况下，也已经有发现有土石流啊，我们会视风雨状况啊、人员安全的情况下经常去抢修。代替表示，土石流相关状况拢伫监控当中，会等风雨等候进场抢修。后续因为是不是受影响，会个评估。记者综合报道。洪水风台地带当定了，花莲也传出灾情，富里倒溪局地也传出水崩山。特别是瓦山区的部落是更加严重。县政府统计，目前撤离人数有3414个人。另外，当咧采收的万冬稻，大部分拢倒藏，是损失真严重。土流河倒溪乡真侪庄仔头拢淹起，公司头前的车路含倒溪国小的运动场，看起来敢若一条河。三里部落的土流直接冲入去民家厝，仑山部落12人，各发生土石流差一点嘛淹着厝。中正部落含倒溪部落的族人较紧撤离。一些我们解释机保全户的一个人员呢，我们先安置撤离了，大概有120人左右。那目前本乡还有一些联络道路，因为这样子的一个豪雨。造成了一个崩塌的一个状况。玉里镇193管道水被复退，警方已经封路。大埔里的社区内嘛4个拢是土水。原城里有95岁老大人需要警方来帮助撤离，风雨灌入去玉里病院天崩漏水，日记的稻啊马拢倒去。现在我们大屿社区已经变成一个孤岛了，真的没有办法进出了。我从回乡到现在20年，第一次遇过那么严重的台风，而且在我们正要收成的时候，我只能说非常无言。另外，在水水乡水上村的大排土水熊熊淹起来，赤国山顶的风雨更较惊人，嘛影响红桥部落，真侪民众因家的门口口拢有土流。北区的嘉安乡是出现真侪所在淹水，有车和风是扫甲变过。寿丰乡山边路含秀林乡山区的部落，拢出现内山做大水。一阵强风，车子就整台飞起来了。在此提醒保全户的民众，保持依亲或在收容所暂时避难。另外，花莲溪出海口溪水熊熊淹起来，花莲大桥嘛，因为水位特别到桥面紧急封起来。丰滨乡石太平渔港是有船驶法登去伫港内4个浪。抗水风台虽然是伫台东登陆，但对花莲造成的灾情同款袂细。记者综合报道。风台为台东登陆，恒春半岛的风也是真大，就外国游客讲是伫100度着有淡薄仔惊。另外，满洲乡有300多户因为风台失电。登陆川的分水岭部落，就有104个民众是撤离。外口风是透假，这对为韩国来的旅客，因坐客运车去甲垦丁，拖行李行入去，原地行程拄着风台，因为无法度变动，也是去垦丁旅游。Feel scared? Oh, yeah, so scared. My first time in my life. 因讲也是淡薄仔会惊，前到搭毋捌看过遮尔大的风雨。抗水风台登陆了后，恒春半岛的风嘛明显增强。风是透假，嘛互电着设备受损长。屏东关满洲乡8有300多户失电。天埔路这里没电了，停电了。两盘草埔遐的风甲过去来比嘛佫较明显，甚至伫遐要行路拢有困难。停车场的扛棒嘛去互风扇落来，民众拢踮伫小台避风台，遮侪景点拢无游客。早起伫传统市场嘛，干那几下散客尔。没啦，要没记北的，他北惊。在地人比较不担心，那外地就是有的来这边工作的嘛，就会先囤这样。三都二甲空水风台小连续到位，都惊透风落雨造成积水。公所这2天拢提供500包的沙包，互民众防饮水来使用，希望当防范灾情，尽量降低灾害。记者综合报道。香港歌手刘德华本地昨暗要伫台北小巨蛋办演唱会，不过甲捷运公司沟通了后，是主办单位临时宣布取消，改伫拜六的时阵再举行。台北市长邱万安也指示捷运公司未来会甲风台停班停课办活动的部分，也列去合约来参考。我真的等了很久
一对老太太拢在好，无法度接受演唱会临时喊停，小巨蛋的气氛是真歹，因为香港歌手刘德华是过11档，结果来台湾开演唱会，31第一场，所到去拄到空侪风台。主办单位本地是讲会如期举行，不过台北捷运公司介入沟通了后，主办单位下晡3点宣布停办，互伫遮等真久的歌迷拢哭啊，不办决策这么办。只要是华仔说什么，我们会支持，但是他不要趋于不存在的压力跟恶势力低头。你要嘛，你是昨天你就先讲，而不是你昨天都不讲，然后我们大家到你才先说哦，现在要取消了，那你不是很过分吗？基于观众人身的安全，所以我们按照契约规定通知主办单位，今天晚上的演唱会停办。一大堆歌迷无放弃，踮伫现场无走。主办单位后壁随个改口，宣布演唱会延期到拜6 11月初2。刘德华会一天唱2场，互歌迷是欢喜甲哭出来。真的很开心，可是我现在是刘德华太累了，他应该让我来支持。以小巨蛋现象的作用合约无纳入风台因素，外界认为讲，台北市政府应该同步检讨，把风台条款纳入各场馆未来活动合约。我们场馆的主管机关，也就是北捷，他们在未来因应举办活动，都会要将台风来袭，如果宣布停班课，这样整个情况纳入考量。记者综合报道。昨暗时风台出海进前，北部地区的家人是透风落雨。过去定淹水的大部分地区，徛家拢有提早做好准备。因若伫咧7度，也因为落几落天的大雨，即摆风台一来，就有山坡地的地基开始崩，就有一栋铁厝是起一边，加在无人受伤。伫咧家人7度的友谊社区，会使看到这栋铁厝是已经拢起一边，是因为地基落落的关系。铁厝外侧车路的点仔拢必顺，伫咧7度这栋私人铁厝4块位的地基也袂堪得风雨。拜四透早4点，地基就安尼落空，有30公尺深，5公尺宽。第一次对，因为可能是久了，因为两三个礼拜都下大雨它可能影响到安全了。道路颠簸下陷这个可能对来往的交通也会造成一些风险，所以我想在台风后，我们会把它列入我们的施工恢复的范围尽快的来协助当地来复原。当地里长讲，加在即摆的事故无造成任何人受伤。这栋铁厝内底住2个人，这阵仔会先住伫附近的饭店。不过买酒的修复工程，家人市长谢国良讲，就可能要等风台过后，才通豆豆开始进行。这是家人的大埔仑市区，是家人较高淹水的所在。看风台来，民众赶紧甲挡水门提到点头的钉仔卡，甲伊组起来，就惊雨水伤大，搁淹水。淹水过啊？有啊，是现这边淹到最严重的。有啊，这边曾经淹得很严重。咱这较低位啊，所以较低位拢常常会淹起来。伫咧家人的大埔仑市区过路台抽水放屁也拢处理好势。若是讲雨水滴输水沟水涨起来，就会使随甲水沟水排到边仔的大埔仑溪内底。在地民众讲，因为大埔仑市区地势较低的关系，过去若落大雨，雨水定为边仔的山坡地冲落来，造成淹水。就惊即摆的风台会搁再做大水，民众唔敢大意，拢先做好交船的准备。记者讲李玉凯家人报道。即摆风台也地区真侪所在拢失电，台电人员是全台湾拍拼抢修。记者即摆伫咧新店的中央市场遮，外口风雨油源真大，若市场内底店家拢是乌的，因为从下晡到今目前油源是咧停电。若伫咧记者的另外一边，咱看到即个卖场遮电火是关的，因为卖场有家己的发电机，所以目前无影响营业。我现在我妈那个铁门没办法关啊，我在等来电啊，来电以后我帮她关掉啊，所以就不敢离开哦。对，我不敢离开啊。受风台影响到拜四要暗新北市有超过2万户停电。根据台电到3日下晡5点的统计，全国因为风台捌停电的用户数是573345户。台电有尽力咧抢修，不过要是有超过16万户还未恢复。台风天的话，就是因为风大雨大，然后土石流一般就是树压到电线，引起亏线跳多，或者是土石崩塌，把我们的电杆弄断，这样子才会引起大范围的停电。
因为这个空雷风台带来风真强，也致使真侪路树倒去，对着路边的车，也是小电线影响对着电火条的电线，电火条倒几排，变内箱线路跳掉，造成部分地区较大规模的停电。台电表示，因已经累积出动正密人厝的人员，各有5000台工程车尽力咧抢修，不过抢修进度可能会受天气、交通暗时上暗这因素影响，也希望民众体谅。记者张家佳、谢桂林新北报道。因为顶摆3度2风台伫咧新北市的瑞丰是造成严重的灾情，有100多个人掉伫咧山区。即摆狂瑞风台来，瑞丰区公所就赶紧甲山区的快乐山部落、甲阿比加园部落的居民先预防性疏开到收容中心，避免发生危险。风台狂瑞伫31下晡定了，农业部有针对高发生土石流的所在发布警戒，有75大红色警戒爱紧疏开避难，也若爱抗到民众疏开的黄色警戒有555大，其中新北市瑞丰山区嘛伫咧警戒范围。区公所为着民众的安全，有方性疏开快乐山部落和阿比加园部落的居民，计共453人拢已经落山。瑞丰透风落雨是真惊人，现场有一寡所在嘛有积水的情形。也若记者后壁这条路呢，就是出入阿米加园部落唯一的对外车路，即马是已经封锁性甲封起来，就是因为顶一届3度2风台的时阵呢，有土石放落来，电视路拢袂通。也若这届就是惊讲这土石又搁会放落来，所以先甲封起来。之后嘛，家伫咧阿米加园部落的民众拢先疏开到收容中心。收容中心提供民众洗浴、食食，各有主线团体关天度维护民众的运输。阿比加园的居民讲，顶届3度2风台地区因唯一的对外车路袂通，但保强也未总算风台过来，加在这届厝内是也无啥状况。区公所表示，这届为着安全，互居民拢先落山，也若行动无方便，还是需要特殊照护的嘛，已经送往瑞丰控港病院安置。那个时候就是因为我们在里面困了3天。对，然后抢救了之后，现在又来了一个台风，那来的那个台风雨又大，风又大啊，然后那个公所就担心我们的人身安全，对，因为连外道路只有一条，所以就安置我们来这边。快乐山的部落的问题是，他们也是在山坡地上，那其实根据以往的经验跟那个农业署、水保署的经验的话，它那边也是属于山坡地，属于土石硬崩塌地区，我们就做预防性的撤离。快乐山部落和阿米加园的民众分别疏开到瑞滨收容中心和瑞良收容中心。根据新北市府的统计，有94人接受安置，其他的居民多数是去亲戚朋友厝的长大。瑞丰区公所表示，等到土石流警戒和风台警戒拢解除，确定安全，才会让民众登记出来。记者卢尚如、曾准由新北报道。狂瑞风台扫来台湾，雨水是真高。石门水库、詹文水库、阿公店水库等等，拢有下水。顶个伫石门水库开1风度下水，已经是2冬进前的代志。记者伫咧桃园的石门水库，会当看到即个石门水库的水，就那个水墙共款一直咧喷起来，风雨实在是真大。啊，就真侪民众趁透早赶紧来翕相，等者搁要来去食西餐厅。因为水利署透早8点，就赶紧甲这个2风道拍开。大哥，你位倒位来的？我伫龙潭，我是本地人。你哪会知影有这来？我看那个即时影像看到的。很久没这样放了，加固啊。好像好几年，前几年都没有台风假，都没有再放啊。这久才一摆，有时几啊年才一摆。石门水库下水，真侪民众是冒风雨来翕相，下水的场面是真壮观。水利署表示，顶届石门水库开2风道下水，一定是2冬前年所风台的代志啊，显示空瑞风台有影带来真侪雨水。根据水利署的统计，昨下暗到透早，石门水库的雨量一定有到175毫米。水利署透早8点，赶紧甲2风道开开。今仔日下早8点阮是放1风道。1风道伊是阮水库内面放水量上大的一个设施。台湾伫今年7月开始，就连续3个风台扫入来。7月份的凯美风台，10月份的3度2风台，即摆阁有空雷风台。风台造成灾情嘛，带来雨水。水利署预估即届风台累积的雨量，会当用到明年初，嘛会当提供农民种早当稻仔引田来使用。记者查选柯敏哲桃园报道。新竹县尖石港港风站部分车路因为山区落大雨，车路是积水，
有几站路是暂时未通，一直到中昼才恢复单线通行。乡公所嘛，针对较危险的所在是进行强制性的撤离。雨水一直对山顶流落来，警员赶紧封路，禁止车辆通过入去山区。新竹县尖石往秀兰方向的道路，有不少所在拢传出崩塌，也是路树倒去的灾情。其中秀兰大桥桥面嘛出现大量的土石。尖石乡太钢与景路路口落实无法通行，竹60线多处积水，石垒道路6公里处以及竹60线35公里处坍方，以及多处路树倒塌等灾情。除了封路以外，尖石以及五峰地区也伫早起6点，针对住伫警戒区域的民众进行强制性撤离，安排到安全的所在，避免人员发生危险。秀兰一峰在早上的6点多就已经强制撤离各浅市区的人员的住户，陆续撤离的13个乡内13个收容所呢，目前大概有50个民众已经撤离到我们的收容所。风台大风大雨，若伫山区造成灾情，伫新竹市区的部分，透早是有电火条挡袂牢风台的强风，直接对中央断去。台电赶紧派人到现场处理，好佳在无人受伤。记者杜君和新竹报道。昨伫中华的沿海地区也有10级以上的强风，伫咧山西向所有民众，搁伫咧海边掠鱼。另外，中华大城的沿海地区，因为透东北风，做风台搁撞到大楼，气温的水是满到车路去。空瑞风台扫来台湾，中华山西上大有出现11级的强风，徛拢徛袂知。但是所有民众唔管风雨，伫海边爬网咧掠鱼。哦，这个安尼也有鱼啊！安尼有鱼啊呀！你减啊！另外，伫中华大城西港村顶边凯美风台来时做大水，即阵空瑞风台搁拄着电流，鱼温的水拢已经淹出来路的。也若即马当时发蚵仔的时阵，丰原的蚵农因为风台无法度出海，先伫厝内绑蚵井。盖风台大啊，进海边啊望落，白早的风台过要摕去咯，互蚵仔生囝，即站蚵仔当咧生囝。风台透大风，也甲袂少电线吹断去。中华复兴、埔盐、丰原等乡镇，根据台电的统计，计共有2000外户停电，但是因为风伤透，影响人员维修。下早8点我出来巡吼，发现咱即个美西苏桥遮即条大电断去，断去了，造成咱美西苏40%以上都停电啦。即马风伤透啊，咱。即马嘛有人去咧面顶做工课的话，人员有危险，阮会评估了安全的时阵，我才会去咧做。我嘛希望大家厝拢较紧有电的。空瑞风台已经登陆台湾，根据中央气象署的资料显示，中华暗来雨就会开始落。中华县政府也准备好抽水设备，嘛提醒沿海地区的民众要注意海水倒击，提悬警觉防灾。记者杨淑成中华报道。嘉义县市虽然讲昨是无啥雨水，不过风是真透，沿海地区就有人家厝失电，甚至有铁柱互风扇倒，加在是无造成严重的事故。道路有封锁线，车辆暂时袂当通过。怪厂赶紧清除，互风吹倒铁柱，空落风台内。嘉义县市日时无落啥物雨，但是风真透，有一个较轻或者是较旧的物件，就去互风吹倒去，加在无造成严重的事故。这较算较老少啊吼，这个车牌啊，大叫风险柜，险柜的时阵赶紧联络叫怪手进来做清理的工作，无你路会袂变袂咧过，造成危险啊咧。除了嘉义市有风吹倒物件的代志，嘉义县的一地乡嘛有准备要做石的砖头，徛灯果断去，白楼嘛叫风吹甲起去，也发生意外，庙方嘛赶紧请人来处理。拄着风台来，所以这灯果加减有受伤害。现在村民当伫咧迄个大力抢救当中啦吼。你若讲吼，较输伫咧迄个普渡一角吼，那像安尼吼，更较严重啊！这是。花钱事小啊，人没事就好了。空落风台的风势愈来愈大，嘉义县沿海布袋甲东石停电的住户，嘛有7000外户，增加到14000外户。
台电表示，已经有派真侪人来抢修，但是风上头增加时间的困难甲危险，会趁风较细的时阵，赶紧来修理，减少对民众的影响。记者林慧婷家己报道。今年是2年，有真侪庙拢有迎王这款的活动，所以因为风台爱改变计划，亲像台南仁德13家武德宫，甲已经出府的王船，搁拖倒转去。也那另外一大下武英殿庙方是暂时先甲船顶的李希公请落来，也用铁啊先甲船身经好调。这摆记者所在所在，伫咧台南13届这个武德宫哦，这本正的这个王船哦，伊是伫咧平安桥遐，会当互民众来祈求保平安。不过这个风雨受较大，即是讲庙方落尾是甲神明请示，佮个是甲这个王船先刷尾到王船府内尾，就惊这个船身去互升登去。这回让18年的建筑大典，庙方担做好这只要防雕牌的王船，顶礼拜六才落个出府尔，煞拄着风台了扰乱，惊风雨上大，落尾庙方甲王船先拖转去王船府坑。另外，伊嘛做一只替身，要来送王使用。王船厂本来门拢拍开的，这阵暂时拢先关起来。王船吼，先请回安尼王船府，吼安尼较安全吼，安尼摆楼啦，佮含安尼欢迎门吼。较大的所在吼，拢会先跳度，阮拢先跳落来。足侪物件是活的啦，中国要爱互咱有智慧啊，所以讲正常是拖出来个无入来啊。但是因为真正风台上大，你今仔王船啊，因为安尼甲弄歹，安尼后壁要送船要安怎？另外这边同款有王船的武英殿，让28档，这阵当咧做王球大典。按算初三要送王，这阵王船是伫庙埕外口。庙方讲目前有用做帮无咧用的铁啊来经条例，嘛惊食风船身会险，就志工使家己的车来护船去条例。厝边头尾嘛烦恼祭典受影响。是负着这风台嘛无法度啊，嘿啊。啊，烦恼讲这王船受损啊，是安怎？嘿啊，大家拢会烦恼啊。啊，咱顶悬的棚，甲这个位，这3支拢甲请落来，啊，包括咱的顶悬的阿班水手，吼，啊，咱的李希公。拢提早先甲请来。风雷风台的暴风半径大，影响台湾的时间长，范围嘛较大。在做石的庙宇是变色的风灾，就毋望这棵树通会使顺利圆满。记者李楚台南采访报道。高雄西湾站暗拄好拄着8楼海影是直架有3米悬，有10米的澳洲的消防人员拄好来台湾做交流，因是主动斗3工去市区清水沟啊，甲摒涂刷。顶届因为山岛时饮水灾情严重，这届环保局是有提早清水沟啊，清除的废弃物就有81栋，嘛拄好拄到澳洲消防人员来台湾交流，因11个人拢主动加入市区清水沟甲摒涂刷的防灾作业。The team here were really happy and proud that we could come out and assist your crews and give back to the Taiwanese people who've given us so much since we've been here. All their love and affection's been fantastic. I think you have a really good system here, and you made all the right preparations for the typhoon coming. So good job, Taiwan. 除了政府单位，民众嘛提早做准备，亲像高雄市盐埕立体停车场，830多个停车位嘛早就停满，也国道3号南边交流道甲大坪湾宽远道路往北路段的高架桥嘛开放民众紧急避难停车来渡过这个风台。记者民警胡昭勇高雄报道。有国际医学期刊指出，因为各国政府提出补贴石油加天然气的政策，造成化石燃料的买卖量是愈来愈多，气候变迁是变较更加严重。未来因为天气热引起的疾病甲死亡会愈来愈多，经济也会受影响。名列4大医学期刊之一的《自个针周刊》，自2016年以来，针对15项甲气候变迁有关的指标进行监测。发现其中10个指标达到互人担心的程度，特别是因为热天气所造成的死亡案例大幅度增加。We're seeing that the death of a very vulnerable age group of people over 65 years of age that is due to extreme heat exposure have increased. And in particular, heat-related death have reached a 167% increase since the 1990s. 受到人工时速逼迫降低影响。研究团队认为，这对经济发展有正不利的影响。The loss of hours of labor is growing because of the rising temperatures. It reached a record high 512 billion potential labor hours being lost in 2023 because of heat exposure. 这个针周刊的文章指出，
造成全世界气温上升失控的原因，是因为化石燃料的产销继续倍数增加。研究团队认为，各国政府既有家己的理由，同时和生产石油加天然气的业者，也有使用这款石化燃料的消费者政策补贴，帮助整体的销售量。这个真周刊的文章估计，敢若是2022年这年，这种补贴的金额就到1兆4000亿美金。环保团队呼吁各国政府应该把这款财务的资源转向再生能源，才有法度缓解气候变迁对人类健康的危害。公司新闻齐家林编写。日本三丽鸥公司的招牌日本 Hello Kitty 今仔日是满50岁。日本的东京国家博物馆是特别办展览，来看这半世纪以来是累积偌济创作品。遐面顶绑一个水水的甲，大内面就有一对目睭甲鼻仔煞无喙的动画人物凯蒂猫 Hello Kitty， 当咧为家己的特点剪彩。这个由有名设计生产动画商品的日本三丽鸥公司，在1974年创作出来的动画人物，在1月7日就满50岁。日本东京国家博物馆嘛，为同一天开始举办凯蒂猫特展，用我变啊凯蒂猫变啊做标语，介绍角色诞生的故事，甲过去50年的变化。猫のキャラたくさんありますけど、口のないのはいいかなって。無表情だけども何かを語りかけてくれるっていうような気がして、でそれがやっぱり私にとっては最大の魅力だと思います。特别满50岁的凯蒂猫被迫民众行过半世纪的心痛日子，在公司创作角色理念是甲大家做好朋友之下，嘛应对时代甲地方的特色，有真侪真精彩的造型，甚至伫三丽鸥公司的推动之下，制作家庭民生用品、美妆品等等，融入民众的生活。凯蒂猫的忠实支持者。关西国际大学教授清水美智子更加是为发行的头一个相关商品开始公益收集，到暂时已经有超过1000件凯蒂猫的相关商品。So Hello Kitty in the last 50 years, she kept evolving, and she's always very curious, positive, and she loves to challenge something new. She DJs, she sings and dances, and I expect Hello Kitty will keep on doing that, always trying new things and making more friends. 清水美智子教授认为，凯蒂猫会当成做全球通人知，而且嘛介意的动画人物，因为人物造型设计真简单，互凯蒂猫会当随时变做任何角色，单单融入无同的国家甲无同的世代，亲像上好的朋友会一直陪伴伫身边。公司新闻是同朋友。风台过后，咱最近来关心今仔日各地头的天气状况。北部地区24度到27度，中部地区24度到28度，南部地区24度到31度，东部地区24度到30度。大都地区23度到27度。感谢你收看今日的公视台早起新闻，咱明仔载再会。